同样也是要把关来关心屏东垦管处每年例行拆除违建作业，这两天正式动工，这回预计拆除33处，其中14处是由屋主在限期之内自行拆除。不过让人讶异的是，其中一间是在地20年的知名饭店，由于部分设施以及泳池是属于违规项目，才会被列入名单，也引发当地民众热议。怪手一拆，整栋房子就像模型屋，顿时崩落瓦解，扬起阵阵粉尘。附近超商、用餐区同样被拆得乱七八糟，红砖外露，柱子变形。原来这些建筑全是违建。所以我们现在就不光把环境整理干净啊，要拆除就拆除了啊。每年垦管处都会进行辖区内违建拆除工作，这回预计拆除33处，其中13件以同一步骤免除被拆的窘境，还有6件由垦管处协助动工，其余的14件则是在限期内自行拆除。而名单中竟还包括一间在地20年的知名饭店。当年这间饭店属于农地申请，因此部分设施及泳池都是违规使用。只是那么多年过去，如今才传出违建，也引发当地民众议论。民国100年以后的新违建，或有公安疑虑的违建，本处均将列为第一顺位来拆除。如果属于可以补照的违建，本处也会给予补照机会。目前自行拆除期限将压在26号，到时若未完成，将会由垦管处强制动用，急剧破坏，不让违规有漏网之鱼。谢淑伟，屏东采访报道。